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雷哥。我今天继续来玩一下体验服的虞姬。政府也快更新了，这个征召模式就可以看皮肤了。然后这个赛季皮肤还是很早以前就拿到了，是吧？原来 S17 赛季就已经加入了这个体验服了。这个虞姬的这款皮肤是 S17 赛季有的。刚才第一个人头是墨子，是吧？然后现在第二个人头雅典娜。雅典娜打完之后，中路的墨子还在跟我换两个英雄纠缠，我们走过来捡人头，是吧？一个药剂能冲过去两枪解决。这个人头抢的是吧，队友打得那么辛苦，轻轻松松就抢了两个人头。好，第四个人头，这个又是雅典娜，一个大招反扑，对方就直接解决了。抢人头还是抢得挺爽。我看这一把吧，这个大张飞先大招，然后吕布又大招，两个大招冲过去，我也去又一个大招，三个大招解决了一个明世隐，是吧？解决完明世隐之后，这边墨子从后面开始进攻我现在还准备着往前面击杀。然后这边其实我有机会跑掉的，但是我刚才有种舍不得丢闪现的那种感觉，最后被橘右京一刀切了。我刚才如果丢个闪现可能就不会死了。然后这边又是一波团战之后又是先解决明世隐，解决完之后，然后我们看到后面又是那个橘右京，是吧？刚才就是他一刀把我切死了，他就是要报仇，然后没有报仇成功，没事。然后这时候我们看到又只剩墨子了，这时候赶紧丢个闪现，他要开大招过来，还好我闪现，是吧？如果刚才没有闪现可能就被他控制住了，然后就拿下一个三杀，还是挺爽的。最后一波就是被我们一波强攻强弩，对方是强弩之末啊，这一把打的还算不错，八个人头是吧？九个人头了啊，就死了一次。这局的话还是挺好玩的，这虞姬还是挺强势的。好吧，那我们本期到这，谢谢大家，现在我们下次再见。